就可以帮助减缓这个玫瑰花种植的问题，能够持续提供植物所需要的营养，延长花期。是爸爸呕心沥血出来的最新研发，哎，这就来隆重的跟大家推荐一下我们这一款玫瑰专用泥。哎，除了种菜种蔬菜的朋友，我也知道有很多的朋友也非常的喜欢种植花，尤其是种植玫瑰花，哎，更是很多人的爱好。那么要种好或者是养好一盆的玫瑰花，确实是有难度的哦。那么呢，我们把这个种植玫瑰花会遇到的问题归类成两种。第一呢，就是种植久了会有的黄叶问题。第二呢，就是有烂花、花期不长的问题。哎，我们爸爸推出的这一个玫瑰专用泥啊，就可以帮助减缓这个玫瑰花种植的问题。那是因为我们爸爸的玫瑰专用泥里面啊，含有这个均衡的氮磷钾的营养，而且也放入了很多的这个有机微量元素都在里面哦。加上含有这个保护根部的抑菌，所以能够持续提供植物所需要的营养，延长花期，所以种植起来的成功率就大大的提高咯。喜爱种植玫瑰花卉的你，我们这一款的玫瑰专用泥绝对是你的首选哦，记得赶快买回去种植吧。